你们朋友多长时间？你看他卡，多长时间？3个多月。这是你们第几次单独出来？第三次。有尝试过？为什么一直约他出来呢？没有啊，演唱会搭吧。演唱会搭3次，看了3次演唱会，我他妈开的又不是演唱会。为什么要约他？他喜欢看脱口。他喜欢看脱口秀，你他妈约他看演唱会？啊！跟我玩逻辑。生气了，表情好严肃，生气了，没有吧？喜欢什么样的女生？看演唱会的，看脱口秀的。啊？看演唱会。看演唱会。早点承认嘛，让那个帅哥送你一部手机。